BTSV 在入伍前与 IU 拍摄 MV 让粉丝期待，近日 IU 也在自己频道中剧透与 V 拍摄 MV 的幕后故事。 IU 表示，开始拍 MV 的时候音乐和氛围都很不错，就算没有 CG 也很好看，是以前 IU MV 里面绝对没有的气氛。工作人问到，拍 MV 的时候你不是要逃跑吗？ IU 笑着说，我也没逃跑啊，其实我想逃跑，但是车轮破了个洞。超好笑的是 V 的车先破洞了，所以我们就说那我们逃跑吧，但我们的车也破了洞，为了不让我逃跑，好像在拍摄现场到处都撒了玻璃碎片。 IU 剧透的内容让粉丝们都期待有飙车追逐戏，纷纷直呼听起来太有趣了，感觉会很华丽呢，好希望新歌 MV 明天就推出啊。